历史著名的章回小说有所谓的四大奇书，包括了《水浒传》《三国演义》《金瓶梅》《西游记》，不过还有一本书精彩程度绝对不逊色。这本小说有《水浒传》和《三国演义》的义气，更有《西游记》的打斗场面，那就是《说唐演义全传》，描述隋朝到唐太宗登基的历史演义小说。故事起于隋文帝平城，终于唐太宗统一，以瓦岗寨群雄的风云际会为中心，塑造起义英雄的形象。知名的历史人物秦琼、程咬金、尉迟恭等人都在说唐当中有举足轻重的角色。说唐人物真假掺杂，像是历史上真实人物宇文化及在说唐当中就编排了一个英勇无比的儿子宇文成都给他，而说唐十三杰当中无人能敌的李元霸，历史上有真实对应的人物李玄霸。说唐几乎是以秦琼、秦叔宝为故事的主轴，延伸出许多的章回，在真实的历史基础之下，说唐演义全传加入了许多精彩故事情节，接下来就看我们深入报道。神仙！多谢壮士出手相救。神仙，你打得太好了！你们赶紧走吧。秦琼在历史上是以勇猛剽悍著称，不过《隋唐演义》中的形象却跟历史上的形象大相径庭。那小说中的秦琼是以义士良将忠诚的形象呈现，他原本是山东历城的一名捕快班头，擅长使用双锏，远近知名，那人称小孟尝。故事是这样的，当时隋文帝杨坚连日做梦都梦到18个黄口小儿撕碎他的龙袍，他担心皇位不保，加上市集上又流传着一段童谣，而童谣是这么唱的。就这样，你们呐，每天给我念上100遍啊，听见了吗？只要念就有糖葫芦吃，我每天免费的供应你们糖葫芦吃。祭字去掉头变成了礼，因此当时宇文化及就上奏隋文帝杨坚，要除掉朝堂上所有李姓大臣。幸好文帝心怀慈悲，选择将李姓大臣全数贬往他地。当时的隋炀帝啊，有这么一说，是他自己假扮这个强盗，或者找他的手下假扮强盗啊，要在中间啊把李渊跟李世民他们这些父子全家人都杀掉。这个时候啊，遇到了一个所谓的秦琼，这个秦琼啊刚好在落魄啊，是这个四处无家的时候，他就杀死了这些游勇散兵啊，救了李渊啊一家子。当时杨广野心勃勃，窥视着父亲杨坚的皇帝宝座，甚至还下手弑父。而杨广能顺利登基，最重要的盟友就是宇文家族。众将士，告诉他，你们听令于谁？宇文将军！宇文将军！宇文将军！反了！反了！你们都反了！趁我现在还不想砍进你的狗头，赶紧滚！宇文化及是曾经帮助杨广篡位的将军宇文述的儿子，所以在杨广顺利登基即位之后，那宇文化及也得到重用，那深受到皇帝的信任，成为隋炀帝的宰相。宇文化及，臣在。朕封你正一品太尉。官爵世袭，此龙皮凡遇事可先斩后奏。令赐良品万亩，黄金万两。臣谢主隆恩。宇文成都，末将在。宇文成都，少年英雄，护驾有功。朕今封你从二品大将封号天宝大将军。他身为隋炀帝的近臣，
却跟着隋炀帝在那边为虎作伥，那不仅跟着他去欺压百姓，杀了许多人，做了许多伤天害理的事，那而且呢也跟着他去骄奢淫逸，做一些奢侈浮华的事情。那表面上看起来他只是跟着隋炀帝在那边胡作非为，只是一个奸佞小人，但是真实上的他却很有政治头脑。宇文化及为什么能获得心机非常深沉的杨广信任呢？宇文化及在真实的历史声音里面是一个标准的官二代，他年轻的时候啊，就跟隋炀帝混在一起，他是隋炀帝众多跟班中的一个。他随着隋炀帝去打突厥的时候，他私底下违反禁令跟突厥交易，所以呢，他想借此获得利益就被抓到，本来要处死，但是没有处死，那把他关进那个软禁贵族的那种类似这个监视居住的社区里面，大概废了快10年左右。虽然宇文化及年轻时曾经犯过大错，但是隋炀帝杨广却是对这个跟班非常念旧情，下令将他放出。这份恩情让宇文家族感念，因此宇文化及的儿子宇文成都对杨广极度忠心。宇文成都为什么能在隋唐十三杰当中名列第二呢？又为什么隋炀帝会封给他一个威震八方的称号“天宝大将军”呢？宇文成都是当时隋朝第一大力士，他登场的时候有个非常壮阔的那个舞台给他上场，就是当时隋炀帝呢，为了要这个把天下的英雄收罗进来，所以他举行了个比武大会。在这个比武大会当中呢，这个宇文成都力退群雄。第二场，大隋勇士宇文成都获胜。宇文成都当时的形象是一个三十多岁左右的，隋朝最为勇猛的，而且呢气宇轩昂的，然后服装非常华丽的武将。宇文成都啊，是身长一丈，腰大啊，这个胸围很扩大，是精面的，长须的啊，等于是说，好像是天神跟这样子意象的人。宇文成都被称为是隋唐第二好汉，那据说他是九天应元雷神普化天尊转世，那他的形象相当的威猛。第三场，由一臂勇士罗刹对战大隋勇士宇文成都。曾经有一场精彩的举重表演，在长安城甘露寺殿前有一个大的鼎，那是秦始皇所铸，高有一丈，需要两个人才能够合抱，那上面写着重5048斤。那宇文成都当时受命来做这个举重，他走下殿来，将他的外袍脱下，两手把香炉脚拿住，身子一低，一口气抱起来，离地就3尺之高，而且走了几步才放回原处。这么重的重量，居然脸不红气不喘。跟敌人对战的时候，甚至呢为了获胜不惜用手擦人家的眼睛。那我们知道在古代这种武力对战的时候，擦人家眼睛、戳人家下体，那都是非常下三滥的行径啊。可是宇文成都为了获胜，他就是宁愿采用这样的一个手段，也要维持他无敌大将军之名。
隋朝第一勇士宇文成都力大无穷，和他是天神转世有关。当然，这样一个神话般的人物，也得要配上神话般的武器。他的武器是一柄凤翅鎏金掸，那据说重320斤。那这种武器不仅有强大的攻击力，而且两侧向上弯翘的带齿锋刃，更具有神奇的防御能力。但是也因为它向上弯翘之处又大又重，所以它成为一种很特别、前重后轻、重量不平衡的兵器。那这种兵器必须选用背力特好的士兵，才能够发挥得淋漓尽致。啊，偏偏这个宇文成都就是背力超强啊！一般人眼中不合用的兵器，在他的手中反而虎虎生风。这样一个英勇无敌、横扫千军的武将，却有着一个弱点，一个自古英雄都难过的关卡。成都，你要知道，地雷子打在你身上，我的心比你还痛。爹知道你的软肋，爹曾经也像你一样是一个痴情的男人，我也曾经为了儿女私情陷入大事。爹每一次痛下狠手，就是让你成为一个铁石心肠的人。宇文成都一直喜欢着玉郡主，偏偏玉郡主的父亲靠山王杨林又和宇文家族不和，这段感情让宇文成都非常痛苦，因为他得选择要忠于爱情还是忠于家族。我今后怎么样不用你管，你既然已经忠于杨国，忠于你父亲，你我便是敌人，我不会嫁给你，不会嫁给像你这样的人。有人说他忠于朝廷跟父亲是一种愚忠，那不过呢，我却觉得说他其实很清楚自己的作为到底为何。那最主要的原因就是因为家世是他最大的框架，为了维护这样的框架，即使担了个愚忠之名，他也在所不惜。自古说英雄难过美人关，一个寻常的男人到了这个年纪，对女人动了心是应当的。但是你不是一个寻常的人，你是大隋相国宇文化及的儿子。因为这样的一个性格，所以他自小暗恋着青梅竹马的玉郡主，那始终不敢表达，甚至在玉郡主许配给仇敌秦琼的时候，他也只能默默地吞下这苦果。他就是这样一个既矛盾又坚持的人物，所以显现出来的就变成是忠孝难以两全，但是挚爱始终如一的性格。偏偏隋朝第一勇士除了感情观过不去之外，他竟然在纵横沙场数载之后遇上了一个势均力敌的对手。劲敌是李元霸，但是李元霸的强横是与生俱来的好战与狂妄，但是宇文成都的勇猛呢，则是他是天宝无敌大将军，因为身上背负着君王的信任跟父亲的期望，一旦失败就会输掉一切的骄傲跟自信，所以他不能输也输不起。李元霸究竟是何许人？为什么他会是宇文成都的天敌呢？他是一个真正天生神力的人，他是用来凸显隋朝必定灭亡的历史命运。在12岁的时候啊，就生的啊，嘴尖啊缩腮，一头黄毛竖在中间，戴一顶啊这个乌金冠的这样子的一个帽子。家门不幸出了你这个孽子，你看看你几个哥哥，
建成、市民、元吉，哪个不是文韬武略？哪个像你这样？李元霸是李渊的第三子，那唐太宗的弟弟，被封为魏怀王。在《隋唐演义》之中，李元霸的历史原型就是李玄霸。那因为清代为了避康熙玄烨之名，所以在小说中改玄为元。金翅大鹏鸟转世，那这个大鹏鸟是一个非常有力量的，因为它的翅膀宽达这个几百里之长，所以它是一种神一样的人物，所以李元霸就是超级力大无穷。李元霸的性格虽然有他凶狠霸道的一面，但是也有他尽忠尽孝的一面。他曾经被父亲拘禁在后花园，宁可自己抛锤玩哦，也不肯违背父命。《说唐演义全传》说，李渊面对这样一个力大无穷的儿子，实在无法可管，只好将他托付给袁天罡教导。师傅，我就喜欢听你讲霸王的故事，可他们怎么用兵器这么轻啊？元霸，你现在用的这个枪可是当世最重的了，这比楚霸王的还重十斤呢。不重，太轻了。就感觉手里没啥，就东西似的。天生神力的李元霸不止找不到合用的兵器，就连他骑马，马都会被他的腿力给震垮。啊，骑上去！驾！师傅，这马怎么他躺下了？你这腿力太大，一般的马哪经得住这样大的力量？师傅，那我还是骑牛吧，牛加不倒。骑牛？牛的速度太慢了，到了战场之上怎么作战呢？为师与你掐算过了，将来会有一匹属于你自己的马，不过到时候你可要珍惜他呀。为了让李元霸有个顺手的兵器，他的师父为他寻寻觅觅，终于寻到了一对大锤。这叫擂鼓瓮金锤，是当年东汉末年伏波将军马援所用，啊，重有800斤。竟然舞得如此顺手，天意呀！他用的是一种最为莽汉型的武器。这李元霸呢，常常拿这个兵器有冲入敌阵，他一个人就可以阻挡百万大军，打得非常爽快。当时李元霸的师父早已经知道李元霸是仙人转世，未来他有着相依相存的敌人，但天机不可泄露。他只告诉李元霸，得要特别注意敌人的兵器。元霸，这个兵器你不能动。为什么？这兵器好看啊。非但这件兵器你不能动，到了战场上遇见使这样兵器的人，你也要让着他，不能伤害他。这擂鼓瓮金锤和凤翅鎏金镋乃是相依相存之物，一方存则双方存，一方亡则双方亡。总之，师父的话你要好好记住就是。十多岁的李元霸因为自己的神力开始变得非常骄傲，他甚至找上了隋炀帝杨广，想要皇帝给他个官做。元霸，不得放肆！元霸，在皇上面前不得无礼。我就是来招皇上的。下面站的是个什么东西？三分像人，七分像鬼，长得跟个活雷公似的。他慢慢发现呢，他很强，强到他的力量可以改变一切，尤其是没有任何人打过他。于是他的那个纯朴质的那个少年心性，就加了一个字，就变成狂。皇上，
这一排好看，我就要睡这一排。元霸，休得无礼！不行，我就要这一排。元霸，这个牌子可不是谁都能要的。我不懂。要天下无敌，才配有这块金牌。那行，我要给他打。他要是输了，我就没有敌手。他要是赢了，他就没有敌手。宇文成都，他勇猛无力，他可以一手啊举起死狮子啊3000斤，但是啊又遇到一个比他还厉害的李元霸，两手啊可以举起2只死狮子。我给他拉钩。好。你们听着，三机长再开始。来吧。当时几乎没有人能够在他的马前走上3回合。我们前面讲到的宇文成都号称天下无敌大将军，但是在殿前比试的时候呢，却撼不动李元霸伸直的一根胳臂。他只不过是手一挥，宇文成都就扑通一声往后跌倒，然后就是一跤。可见得这个李元霸天生神力啊。这一次的比腕力，宇文成都输得难看，但隋炀帝杨广却看得很过瘾，他要两人再次比划。大个子，你把那个金牌给我，我们就不用打了，你也不用死了。小子，你若赢我，不光牌子是你的，连我这条命也是你的。若你输了，休怪我拿你的命来祭我的奉旨刘金堂。不过这次比武，李元霸注意到了宇文成都用的凤翅鎏金堂，不就是师父当时告诉他，只要面对使降武器的人，绝对不能伤害吗？因此李元霸这一次的比武，刻意的放了宇文成都一命。元霸，你威武盖世，日后定会为朕立下不世奇功，朕的江山将来就靠你了。你要的金牌，朕立即让人替你再造一面。皇上，你说我俩谁是无敌大将军？你和宇文成都都是。擂鼓鎏金锤和凤翅鎏金堂两个相依相存的武器，就如同《说唐演义全传》当中李元霸和宇文成都的命运，两个人紧紧地系在一块儿。不过这两个同样力大无穷神人转世的敌手，会有着什么样的结局呢？当时宇文成都代表隋朝的势力，一开始李元霸因为父亲李渊还没有反隋，曾经帮着隋炀帝杨广攻打反隋义士。那个时候的隋炀帝因为暴行虐师，因此出现了18路的反王，共同抵抗隋朝大军。18路反王当中，以程咬金混世魔王为首，其中秦琼、裴元庆、罗成都是旗下的瓦岗军。在这些反隋势力当中，罗成算是一个顶尖人物，因为他有三国赵云的外表，还有优良的家世背景。他是北平王罗毅的公子，最有名的一役就是击破了靠山王杨凌的一字长蛇阵。罗成的战斗力量在隋唐18汉当中排名第7，最著名的就是他的回马枪。罗成的父亲罗毅是隋朝官员，但是他为什么会选择加入瓦岗军对上隋朝势力呢？找死！啊！混账东西，
在我北平府的地盘撒野。罗成是燕山北平王罗毅的儿子，也是秦琼的表弟，那精通枪法。那他的皮肤白皙，面容俊俏，但是呢却不苟言笑。不虚传，不愧有含面银枪俏罗成之称。小说里是这么形容他的哦，说他头戴亮银白虎盔，身披素银甲，外罩素罗袍，面如敷粉，也就在16、17岁光景。那这段描述如果不事先说明是罗成，有80%的人一定以为在描述赵云，所以可见得他外貌之帅气。在《说唐演义全传》当中，对罗成的记载像极了三国时代的赵云。当初秦琼落难遭坠，被送往北平王府时，两个人相认。从此，罗成对表哥秦琼相当敬佩，也因为这一层关系，让罗成日后加入瓦岗军。罗成就变成了一个呢，看起来非常英俊爽朗、阳光正面的形象，但却有个极度反差。他在故事中常常在打仗啊，在那个比武的时候，都会使用一些不光明的柔弱技巧，然后来杀人。刚开始的时候，罗成为了挺表哥秦琼，加入了瓦岗军，但公子习性还是让他和瓦岗义军格格不入。你罗爷爷，我今天要扒了你的贼皮！什么意思啊你？说什么？慢着！不想活了！你的亲母高寿，我们不能失了礼数。在受礼过后，我们再向罗成要个说法。罗成在接触绿林的时候，一开始还目中无人，但是上了瓦岗山之后，开始慢慢成熟。逐渐转变他的性格，到后来能够以大局为重，意志当先，豪迈之中却也带着喜怒无常跟不可捉摸的性格。而这样的性格难免给人一种奸诈的感觉，因为表里不太如一。所以后来徐茂公这个瓦岗第一聪明人也说，我猜不透罗成的心思。含面银枪俏罗成，心思就和他的脸一样，让人家摸不着他的喜怒哀乐。而他使用的武器是家传的五勾神飞枪，最擅长的招数就是回马枪。只要他使出了回马枪，从来不曾败阵过。请吧，表弟。哼。当时隋炀帝杨广面对瓦岗军起义，派出了靠山王杨凌包围瓦岗寨，而杨凌最厉害的就是他杨家军的阵法一字长蛇阵。这队形如蛇形啊，要首尾相顾，缠拥而上。敌人若是入进去，就紧紧地把他围在圈中，杀敌于无形。所谓一字长蛇阵是古代阵法之一，就是把军队排列成一长条的阵势。而一字长蛇阵是根据蛇的习性推演而来，一共有三种变化。长蛇阵运转当下，就有如巨蟒出击，攻击凌厉。面对杨凌的一字长蛇阵，让瓦岗军根本毫无抵抗之力。当时瓦岗最聪明的人徐茂公就直接点名要罗成破阵法。这一字长蛇阵阵形如蛇，其致命之处与蛇无异，大致可分为蛇头、蛇尾，还有蛇化。蛇头蛇尾交相呼应，分可各个击破，合可聚众围剿。当蛇头蛇尾相连之时，两员大将前后夹击，
克敌制胜。罗成和同父异母的兄弟深入了杨凌的一字长蛇阵，针对蛇化的部分进行猛攻。残战之后，罗成破了杨凌的长蛇阵，让罗成在瓦缸之中的身世看涨。而罗成的英勇事迹在《说唐演义全传》当中有着细腻的描绘，但这样精彩的情节可能是凭空想象的吗？历史上真没有罗成吗？其实有个人，他的生平经历和罗成极为相似。《隋唐时代》有个人叫罗士信，那他在历史上是确有其人哦。那跟小说中罗成的形象有许多相似之处，所以他被认为是罗成的历史原型。那一来，两个人都用枪，也都很勇猛，也都武艺高强；那二来，两个人都在瓦岗军中待过；三来，两个人死时的年纪都差不多，同一年同一个地点被同一个人所杀，死的时候也是20多岁。启奏皇上，时至今日，瓦岗之患仍然未除，臣还听说他们更是招兵买马，臣担心往后他们会愈加猖獗。朕真是不懂，朕少年时北去匈奴10年，平南臣南北一统，坐镇扬州10年，兴儒办道，唱佛开学，今天下一统，四海升平，这些贱民为何要反朕？杨凌败阵瓦岗义军气势如虹，隋炀帝杨广只好选择派出隋朝第一勇士宇文成都。这场战役，宇文成都对上了隋唐18汉当中排名第4的熊阔海，排名第5的武云照，以及排名第6的武天袭。18路反王集结，要攻击隋炀帝。宇文成都就一个人支撑隋朝的灭亡的大局，然后他一个人力退反王，用他个人的生命去燃烧。他的勇猛在面对敌手时更显威风，像是长安城内杀的秦琼等人胆战心惊，在南阳关前战的武云照毫无还手之力。那4名3下面对3节围攻，也是越战越勇。宇文成都以一挡三，尽管他的战斗力是隋唐18汉当中的第2名好汉，但毕竟他还是人，长期战斗下来体力已经耗尽。但偏偏瓦岗军这时又派出了18汉当中排名第3的好汉裴元庆对上宇文成都。贵手鸣金收兵吧，大仗哪有不死人的？天宝将军号称是天下第一猛将，战无不胜，只能前进，不能后退。当时啊，所有天下大乱的时候啊，唯一少数还在这个隋炀帝旁边啊，力保隋炀帝，力挺隋炀帝，因为他感念隋炀帝对他的这个恩德。宇文成都被裴元庆打到举白旗投降，这裴元庆究竟是何许人，能有如此大的能耐呢？其实裴元庆外号霹雳火，有万人敌之称，他曾经徒手降服野狮，力大无穷。元霸，天宝将军为敌军所伤，不能出战，这18路反王都交给你了。放心，这些毛头小，我一锤打好几个，就怕不够打。
杀得 不过瘾。裴元庆击溃宇文成都之后，裴元庆得面对隋朝派出来的神人李元霸。小白脸，你叫什么名字？我乃裴元庆是也。裴元庆，听说过。你能耐很大，把宇文成都打吐血过。正好咱俩比比，看你行还是我行。小子，可以啊，这除了宇文成都能接我一锤，再就是你。像他跟裴元庆对峙时，他先声明，如果你能够接我三锤，我就放了你。那裴元庆真的使尽全力，还挡了下他三锤哦。哎，这一个李元霸居然说话算话，就把他放掉了。这个李元霸就不是人呀，是个怪。这个雷公崽子，如今这十八路反王，心智不齐。如若再这样下去，伤亡会更加惨重。面对李元霸的神力，瓦岗军根本无计可施。但幸好李元霸是个有义气、说话算话的孩子，他看到了当初曾经出手救援李家的秦琼。这人怎么看这么眼熟啊？这不是你日夜念叨的恩公吗？神仙哥哥，元霸，绑着黄金的都是你神仙哥哥的人。再说了，人家的锤子可比你的大，你也不一定能打得过他。他也很有义气，曾经因为救命之恩，不杀秦琼跟那些插黄旗的兄弟，即使两边的人在对立阵营，他也不肯伤他的性命。李渊霸以一挡百，打退了十八路反王。不过隋炀帝的暴政让李渊一家无法再为朝廷效力，于是隋朝最为勇猛的李渊霸跟着父亲不再效忠杨广，而是站到了对立的一方。他很忠，但他忠的对象不是皇帝，而是忠于他的家族。他忠于李渊，他也听他哥哥的话，然后他也忠于他师父的话。此时的隋炀帝却不知道，其实自己已经陷入危机当中，而步步进逼的就是自己最信任的宇文化及。皇上，最近可好？如今天下大乱，无民不反，皇上早已尽失民心，难控大局。我看，你还是交出玉玺，交出王位。将来还可以像陈叔宝一样当个长城侯，那不是更逍遥快活吗？他为了达到目的不择手段，为了排除异己心狠手辣，所以我们可以讲他其实是一个以愚忠之名，但是呢却是以阴谋为实的不折不扣老狐狸。后来在隋炀帝的统治下，农民组织义军纷纷起兵叛隋，形成了群雄割据。那当时宇文化及看到大势已去，就干脆杀了隋炀帝。天子有天子的死法，怎可刀剑加身？身首异处，不合帝王之意，拿鸩酒来。死到临头还要讲究个什么死法吗？这真是揭阳欲落去，父亲杀死了隋炀帝，从小就被训练要忠心耿耿的宇文成都，要如何面对这样的状况呢？难道忠孝真的难以两全吗？宇文成都到底该如何选择？
一向忠于家族的宇文成都，眼见父亲杀了隋炀帝，忠心耿耿的宇文成都到底该听父亲的，还是替隋炀帝保住隋朝江山呢？广告之后马上回来。欢迎回来。隋炀帝杨广最后的人生路几乎已经面临众叛亲离的悲惨局面，但是他没有想到自己信任的宇文化及竟然会逼着自己走上绝路。顾及宇文家族前途的宇文成都曾经多次在父亲还有皇帝的要求之下做了许多残忍的事情，现在他的父亲杀君企图篡位，一向忠心耿耿的宇文成都到底该如何面对呢？这个英雄的下场真的会是一场悲剧吗？而隋炀帝杨广惨死，让曾经一度溃败举白旗的十八路反王又开始蠢蠢欲动。宇文成都要如何捍卫隋朝江山？他会大获全胜，还是成为一缕阴魂呢？请看我们的深入报道。等等我，这边。成都，快点！皇上已经驾崩了，你还跪在这里干什么？快跟梅父取得玉玺，冲出重围，到时候你就可以号令全国，歼灭群雄，一统天下，谢我帝王之业呀。小孩儿不能从命。你说什么？父亲，你要做什么孩儿从不拦你，因为孩儿不能不孝，但成都是大隋臣子，武皇已被逼死，以为不忠。受到家世的影响，他只能忠于隋朝，忠于父亲。所以面对荒淫暴力的隋炀帝，以及他野心勃勃的父亲，他也只能扭曲自己的行事风格，来去配合两个人的倒行逆施。他就是一片的这个赤胆忠心，可是啊，他捍卫的可能就是一个暴君。于是宇文成都抛下了被皇位冲昏头的父亲，独自一人面对十八路反王的进击，他只身抵抗反隋势力。宇文成都，我城今日定取你首级，来吧。是宇文成都杀遍群雄无敌手，但偏偏对上了曾经让他大挫败的李元霸。宇文成都的内心出现了恐惧，气势上输人一大截。他碰到李元霸之后，他知道打不过，可是呢，他不能够撤退，他不能放弃，否则的话，他所保护的那个价值就瓦解。李元霸对上宇文成都，两个都是天生神力之人，为什么会有两个人的命运紧紧联系在一块儿的说法呢？广告之后马上回来。欢迎回来。在李元霸出师之前，紫阳真人特别告诫他不要和拿凤翅鎏金镗的人交手，就算是交手也不能够伤其性命，否则会不得善终。但是李元霸在战场上遇到了宇文成都，他能够谨记师父的教诲吗？擂鼓瓮金锤和凤翅鎏金镗两个相依相存的武器，把同样力大无穷、武功盖世的两个人牵扯在一起，命运的最终战结局会是什么呢？请看我们的深度报道。
下山之时，他的师父紫阳真人特别叮咛他说，如果他日对敌之时遇见使用流金胆的，千万不要伤他性命，否则必定不得善终。那一开始李元霸还记得师父的教诲哦，不忘手下留情，但是到后来纵横天下，杀心大起。他的杀人是让人家很难接受一种杀人法，他杀人的方式是他会把人往上抛，然后在空中抓住他的双脚，就把他撕裂。这个是非常残酷、没有美感的一种杀人方式。曾经是隋朝第一勇士宇文成都，却惨死在李元霸手下。如果说宇文成都是一个忠臣，而且忍辱负重，他反映出了隋朝必然灭亡的一个悲剧性角色的话，他是愚忠的代表的话，那么李元霸就是反射出唐朝必然兴盛。不过李元霸杀死了宇文成都之后，天空出现了异象。在李元霸杀死宇文成都要回到唐军阵营当中，忽然间风云变色，所以李元霸开始这个有点惊慌失措，那旁边打雷闪电好像就冲他来的。他就开始骂天，最后他用他自己的大锤要去攻击这个老天爷，他往上一丢，结果没想到空中打雷闪电，他没有办法接住这个锤，最后这个锤击中他自己脑浆崩裂而死。他反映一种就是狂人最后必然自我毁灭。更重要的是，其实李元霸的角色就是用来凸显宇文成都的悲剧。李元霸杀死了这一个宇文成都以后啊，也没有好下场，因为他杀死的是一个这一个龙命转生的这样子的一个天神，所以说他也得到了他应有的这个天成。这也是为什么当时李元霸的师父曾经告诉他，凤翅鎏金镗和擂鼓瓮金锤两个是相依相存的武器，一亡俱亡，一存俱存。《说唐演义全传》叙述，宇文成都是九霄玉尊、雷电天尊，他死后元神归位，降下了雷电，劈死了李元霸。虽然故事情节有些荒谬，我这样真虚夹杂的精彩情节，却也替隋末唐初那个群雄并起的时代增添了更多话题性。一个忠心耿耿的猛将却惨死在敌人之手，宇文成都和李元霸这一场战役没有谁输谁赢，因为终究两个人都面临失去生命的代价。感谢您今天的收看，也欢迎观众一起上现代启示录的 YouTube 订阅跟分享。我是曾伟，我们下次再会。